上次给你看电影的女生是谁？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你要是跟我分手，我就死给你看。上次给你看电影的女生是谁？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你又骗人！上次给你看电影的女生是谁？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你又骗人！上次给你看电影的女生是谁？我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吃饭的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你又骗人！上次给你看电影的女生是谁？我妹。女生是谁？我干妹。你骗人！上次给你遛狗的女生是谁？我妈。